是木头选择我，还是我选择木头？觉得有一点点命运感耶，因为真的不会想到未来是做木雕艺术家。希望我的作品是一直能够带给观者触动的，在我的心灵能量没有枯竭之前，我都希望能够一直做下去。春天的新绿，还有樱花；夏天的祭典，还有烟火；秋天的枫叶和银杏；然后还有冬天会吐出来的白烟，还有雪。我觉得这些是对我创作很重要的养分。樟木它比较特别，因为它的那个纹路、木头的那个走向，它的丝是这样子牵起来的。所以如果同一个平面呢，即使你一开始刻这个方向是顺的，那也许就因为这个木头丝这样子歪歪的关系，所以你有可能会刻到，突然就又卡住了，又不顺。我觉得这跟面对生活也蛮像的，就是这条路不通，那你就换另一条路。因为木头不会改变，所以能改变的就是我们本人。我这个人其实不太会画画，但是不知道为什么做雕刻的时候就可以，就是我就是知道它的弧度我想要是怎么样的，然后去做那个用那个刀型，然后配合那个下刀的动作。它是一个不断减少的艺术，在一个模糊的地带去寻找你要的那个东西，我还蛮喜欢这个感觉，舍去多余的，然后留下你想要的这样。木头本身它是有生命的，那它会有一些特殊的纹路。金怡的作品可以看到木头毛细孔。那这件作品最初发想是源自于我那个时候去日本的合掌村，我第一次看到那么厚的积雪，那个积雪厚的让我觉得很像棉被，然后睡上去感觉很舒服。我就从棉被的这个部分去发想，然后就突然想到，雪是很冷的，但是我们盖着棉被又是很暖的，觉得就像回忆一样，有时候是冰冷的，但是又是能够温暖我们的一个存在。我自己在很脆弱的时候，半夜可能是把枕头哭湿的，但是我记得那个时候就是下起雨，然后那个雨声就是可以把你所有的你的难过，还有你的痛苦、狼狈，全部都温柔的把它接住。这个小女孩在雨天里面一样能够自得其乐，然后跟悲伤是和平共存的。我觉得这个是一个很好的状态。作品为什么都不笑？我觉得笑是一个比较外显的情感，大家一起笑是一件很棒的事，但是我觉得不一定所有人都能够陪着你一起难过。我希望我的作品是能够陪低潮，或者是他正在一个忧郁中的人，然后陪他一起度过的一个这个状态。如果让我用一句话来形容心怡的作品，我认为是真诚。他的作品就是一直很诚实的表达他内心的世界。作品其实会跟着他这个人一直慢慢的长大。一样的小男孩，他的脸慢慢变成熟。我觉得一个艺术家最重要的就是他把他的想表达的东西用他熟悉的技法表达出来，而且让观者也感受到。
北极星这件作品其实蛮特别的，因为它最早其实源自于我小时候我妈跟我讲的故事。爸爸其实是变成北极星，然后再守护你，所以他常常指着就是天上那颗最亮的星星说那个就是爸爸的。因为我爸爸比较早就过世了，低潮的时候有很多家人朋友陪伴我，然后我就觉得，其实对我来说，他们就是我的北极星，他们就是守护我的重要的人，这样子。小男孩本人他就是北极星，他手挥着披风，披风下面就是凭空的。那我希望能让看到的人感受到，就是就算你现在觉得你孤单一个人，但是依然有一个，也许你身边的某人，你只是没有注意到，他会默默的守护你，就像北极星一样。10就是我把重要的东西找回来，一片一片拼好的过程，同时也像一本游记，记录了在4季里面我看到什么，感受到什么。春天让你会惊讶于说啊，原来就是这么冷的冬天，在经历过就是万物可能都已经从死寂，然后突然又变得富有生气的那个反差感。然后尤其是那个时候的樱花，又是它是淡粉色或是白色的，然后就真的像雪一样这样子刷刷刷的往下飘。然后我觉得那一刻我的心灵是很震撼的。秋天的时候，银杏叶很黄，风也很凉快。那一天就是一个好晴朗的日子，明明是那么晴朗，但是却一点都不热，然后空气呼吸起来是清清凉凉的。然后我就看着那么晴朗的蓝天，好蓝好蓝湛蓝的天，然后再配上就是银杏叶在那样子的阳光下显得就是特别鲜亮。春夏秋冬的风景跟树木，然后它们映照在一起的样子其实都会不一样。为什么喜欢树木？偏向本能吧，因为人就是以前那么长久的跟大自然生活在一起。这个世界上所有的木头都会长得不一样，它每一个都是独一无二的。你可能永远用想的，你都想不到啊，这根枝芽原来可以这样子长。但是用眼睛看的时候，就是它就是这么神奇，它就是活的，可以靠自己的力量长得这么漂亮。这边是我的创作启蒙地，带大家看一下格子共同工坊。像这边其实有很多对木头是很有热情的人，会在这边有工作室。像这边也有一些已经处理好的木头，像如果想要做新作品的话，你就可以来这里挑木头，然后就可以做你的创作这样子。这边是格子的上课的教室。其实来到这边真的感觉蛮怀念的，因为最开始也是有在这边当助教，然后怎么说呢？过了这么多年又回来。这里对我来说是很有意义的地方。因为这是我最开始做木雕的时候，就是在格子工坊这里。从刚毕业到就是现在又回到这个地方，我觉得我自己觉得我的变化应该蛮大的。因为刚毕业的时候20几岁，一定是就是最彷徨，然后又没有自信，然后又是一个很
怎么说呢？不知道自己要什么的年纪，过了30岁才都刚刚开始，因为到了这个年纪，经历了以前那些所有的事情，才变成现在这个你。对于创作的方向也会更能够明白的梳理，说自己想要做的，然后喜欢的，然后想要带给大家看的是什么。希望用我自己心里很真实的这个样貌，同样在这样子可能低潮或者是彷徨的人的心里，能让他们有一个安慰跟慰藉。这件作品比较特别，是因为它其实是我大学的时候的补考的作业，一开始也是很不顺利，因为其实不知道自己的创作方向在哪里。他这个作品，我当初在想的时候是觉得，因为我的心情就真的很无助，我会觉得我已经很努力了，然后为什么表现就是没办法好，所以我就做了一个彷徨的小女孩，很直接把我的心情做出来，然后她拖着一个小贝贝，一件物品，一个被子或一个玩偶，或者是某个你回忆里的东西，然后你只要抱着它或摸到它，你就能有安全感。陪他度过这一段彷徨的时间。那后来的作品也就都是用这样的心情在做，就是用自己最真实的状态，然后去发想一个作品这样子。我的创作来源几乎都源自于这一种可能很难跟人家分享的情绪。就是可能都是比较内在，然后你会担心或者是害怕被别人看到的很多，我觉得那是一个很复杂的、很抽象的情感，然后其实我现在也没办法完全说明白。我做的事情其实就是把自己心里想的东西，然后我感受到的东西画成立体的。然后具现化的，但是又非常幸运的可以跟观者有互动、有共鸣。如果说像这样子的互动跟共鸣能够感动到大家的话，我觉得这件事情就是有意义的。我很希望，不管到几岁，我都能做到跟观者共鸣的这个事情。She never planned to be an artist, but her art became a path to healing, for herself and for others.